老板呢？你是买甘蔗还是找我哥？你也是他妹妹啊？你认识我哥？我跟你哥很熟啊，你哥经常找我帮忙钓鱼的。你是黄潇？你认识我啊？我全家都知道你，他们都说你钓鱼很厉害。黄潇，过来了。哎，她是也是你妹妹啊？她是我师妹。你多少妹妹哦？家里人多嘛，可能是我爸妈想要个弟弟来的吧。你今天又要钓鱼干嘛了？我想这2天我老婆要回娘家，她想托我叫你帮我钓点鱼嘛。钓什么鱼了？我老丈人他说他喜欢吃鲈鱼，看你能不能搞点鲈鱼嘛。鲈鱼可以钓啊。他给我200块钱，叫你帮忙多钓一点。钓这么多啊？他家里人多，我小舅子他们也回来了。那你能不能让你四妹跟我一起去了帮忙啊？你不然的话200块钱你得要钓那么多。他不会去的，他也帮不上什么忙。你能不能去啊？就是你去给我钓鱼的话，我可以帮你哥钓很多。我哥让我去，我就去。说的啦，你四妹愿意去啦？不用去了，我那个水边风又大，不安全，你不用去了吧？你每次都说不让去，你四妹都愿意去，你愿意去咯，是吧？是的咯。等天气好的时候去嘛。那你下次你哥说了，就是天气好的时候，愿意让你跟我一起去，你下次跟我一起去，可以这样？可以。那你说的啊，老板。说的，我说的。你多帮我多钓一点，要鲜活的。可以，就200块钱，我钓回来都是活的，我保证给你钓多一点。好了，那你说话算话哦。算话，我们又不是1次2次了。那行，那我就给你钓鲈鱼，就是给你打养，都是活的，保证是活的。一定要多钓一点。可以啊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好。走了，下次你跟我一起去了。拜拜。走了。好，再见。哎，老板。钓鱼吗？哎，钓鱼啊，这塘干啊，能不能钓鱼还？可以钓啊，这边翘嘴塘，翘嘴钓不了。你钓什么鱼啊？我钓鲈鱼啊，鲈鱼可不可以钓？鲈鱼那边有，可以钓。可以钓不？哎，可以钓。钓10分钟，就钓的时间不长。10分钟那算了，10分钟我不给你搞，10分钟我这还有事呀。哎，老板，这样了，我就是钓10分钟，我给你500块钱，就是钓一条鱼减50块钱，你看这样能不能搞一下？要么钓1个小时吧。你10分钟也太短了，我还有事要忙。你懂不懂我的意思？就是给你500块钱。天冷了，鱼不好钓，我钓不起来是我的事嘛。你要么钓1个小时给我3000嘛，行不行？那太多了，我没那么多钱，真的，那钓不了。搞10分钟，搞一下可以吧？你总不是耽误你10分钟，你到时候我钓不起来，你赚500块钱嘛？那半个小时吧，半个小时，你10分钟太短了呀，我还真有事要忙。半个小时你叫不叫？叫我带你过去。就是半个小时，给你1500。哎，半个小时1500，你钓1条，我给你减50。那鱼我要带走的，我鱼可以带走，鱼是我的，是减钱。是的，可以是吧？可以。老表，把那个手机给我一下了。说了就是1500是吧？我是这样说啊，我不是说钓半个小时我不敢钓，我是钓太多了，我怕到时候你要给我扯皮，要怎么样？钓10分钟试一下再说，可不可以嘞？就半个小时，就半个小时，哎，一定半个小时，就半个小时。那行啊，那我转你1500啊。好，给你了，哎，1500给你了。那说好了，我录像了，老板。可以的。哎，走，今天搞1500块钱半个小时。竿是光威的啊，剑手工；轮子是光兴的卢工。看一下那个时间，该怎么样就怎么样。我视频也录了啊，可以了哦。这规则说挺好的啊，那是可以。你点开始，开始了没有？开始了。我们先试一下中间哦，我们从中间收过来。这个时候鱼的话，它不一定的话在边上的。哟，中间，第1条搞定，我就不慌了。真的，老板，我只要第1条他开口，我操，减50，我手刀取一下。哇，这个3.5克的钩子也不能自动脱钩。减50了啊，你时间你记好就可以了啊。还是中间一点。
沉的时候要带着，要往回收。来，有，还得让口。现在鲈鱼的话，它没那么疯狂，让一点口，让点口。来了，第二条。只要知道鱼在中间，我就不慌了。呀，掉下来了，100，减100了哦。那老板是你说的啊，你收我1500。上鱼这么快吗？再来一口，不慌不慌。3、2、1，哟，还是得让口，真的让来呀！这怎么说？3条了。哎呦，这鱼个体还可以，好掉了，减150了哦。那我今天稍微慢一点点，边上有鱼更快。好，慢慢的收，慢慢来，3，哎呦，这样我往下漂，这都是钓的大鱼啊，开口的都是个体大的，鱼都在那一堆。啊，200了，鱼掉了，200了哦。车时间你自己看好哦。那说好了不耍赖的了，我给你1500，慢慢的带，还是鱼在到底的。3、2、1，要让，学会让口。学呀，这口差点掉了，幸亏这个鱼的话有点笨，鲈鱼。哎呀，掉了3.5克的千头钩就是好，直接掉，就是减250块钱了哦。让它这样沉，斜飘过来。好，收线啊，不要让它一直拖底。等一下，让点口，再让一点。来了，就让它吃到嘴里面去。我们打稳一点哦，一竿一条就 OK 了。这10分钟我甩个20竿应该没问题，又不用解钩。300了哦。鱼开口找到方法就没问题。反正我们保持不空竿。好，来了一口，让一点口，让它吃深一点。OK， 这只要保证不空竿就可以了。呀，还这么凶的。呀，这条鲈鱼有点大了。哇，减多少了？350了噻。OK， 反正就是稍微抛远一点，往下慢慢的带 OK， 只要保证它不空竿。来了吧，又是一条。OK， 400了哦。这条鱼没蹦下来，给我下了。400了，老板，那这个时间你自己看好了，这半个小时估计你今天得亏了。哎呦，可以，慢点啊。然后沉的时候还带线是最稳妥的，就是一个3.5克的千头钩，钩门比较小，拉上来之后一掉它就弹下来就脱钩了。横钓吗？450了哦。老板，你等一下会讲信用的吧？你会讲信用的啊？我反正给你1500的话，那也是给的很高的了。好，慢一点。上鱼是快了一点，那但是没办法了，这个谁也说不清楚的。那今天我要不好钓的话，估计也得亏的很多啊。来了，又来了。这前面不中，后面中，反正就是不空竿。跳下来，500的咯。给它搞一下。哇，减500了。老板，时间的话，估计5分钟都没有吧？那这下真的是，我10分钟搞不好，哟，跟你说话去了，搞不好可以钓到20条的。来了，20条，真的，这个节奏20条是稳的。来吧，今天气温这么低的话，没想到这个鱼的话就这么猛，又掉了550了哦。
好猛啊！慢慢让它前走，这个鱼会到中间来接口的，我不让它拖底。来，李小狗，让一点，让一点，再让一下。哎呀，这口让不上来吗？来了来了来！看它这条鱼咬不咬这条鱼？来，还是咬上来了。这个鲈鱼就是这样的，它看那个目标的话，它非得要搞上来。掉了600了咯，贵呢这。你看好时间啊，老板，这一条鱼是50块钱的，慢点，来吧。这样下去的话，它没到底，鱼就是中间接的口。哇，这条鱼可以，可以啊。鲈鱼的话，它不一定在边上的。来了，多少条了？13条了哦。哎呀，这条鱼吃的有点深，不管，深的话到刺去了。OK， 13条了，有13条，还是一样，打远一点，让它收过来，不能空杆。来，李小口，你看这鱼都上来接的，哟，没接好，不慌，这个鲈鱼跑不掉的，还会咬，只要它看到你饵了，还在追，来了，它只要追过来就 OK 了。770，减多少了啦？700了咯，700了。哎呦，这个饵要搞一下，不要急于这2秒钟啊。700，这1500的话搞回来容易。OK， 慢一点啊。咬口，我们让一点，让点小口，让一下，让它吃深一点，吃第2口。没吃深，它会来哦！这手都被它咬得没劲了，这又是一条大的，哇！这条看多大？哎呦，哎，这是怎么搞？勾到身上去了，有750了哦，750了，换一个饵，浪费一点点时间。哎，750。哎呦，换一个饵，哇 ！OK， 750了啊。好，750，这个搞一半回来了。哎，来了，让点口，来了。750，这一条起来就800了。OK， 800，这条鱼要大，哇，赶紧。一次徘徊在十字街头。慢点，让一点口，还得让一点。不慌啊，这个鱼要让它咬踏实了。3、2、1，又来了！我操，这一条起来是多少？这一条起来的话，就是多少了？850了。聊一下。我赶时间，你记得是？暂停一下，你聊一下。9分31秒是吧？哎，9分30。可以啊，你暂停的话接着钓哦。等一下，就是现在是减850块钱是吧？17条鱼减850，我不愁。那我们给了1500，说好的是半个小时，现在10分钟都不到，是吧？钓的话，我愿意赔本，我把钱退给你，好不好？退多少？我1500都退给你，那你退1500的话，你亏这么多鱼，那你没必要，知道吧？不要紧，你10分钟你都已经钓这么多了，还有20分钟，那我感觉我还要倒贴1500给你。那一坨鱼我钓完了就没有了，我后面接着钓可能钓不起来的。啊，别了吧，这鱼我送你吃吧，来，我把钱退给你。我替别人钓的，知道吧？别人给我200块钱，你就收200块钱，我中间也不赚钱，可以吧？退我1300，那行，可以吧？行，那谢谢。这个不好意思啊，你亏一点，反正今天的话，没事我也是跟别人钓的，可以理解的。可以。看一下这鱼，哇，你这鱼还真的不错啊。这鱼是的。可以，那我就走了，你帮我抬一下可以不？帮我抬一下，谢谢啊。好，这不好意思啊，老板啊。
没事没事没事。老板，鱼给你钓回来了。那什么鱼啊？哎，你哥要鲈鱼，我给他钓鲈鱼。老板，你自己过来看，这全部都是活的，不让给你打的，每一条都死的，看见没有？这么大的鲈鱼，大不大？这鲈鱼大。桶的话我就给你，明天你用完了之后我过来拿，可以吧？好，下次我们碰面我再给你嘛。下次我自己过来拿。可以。那我走了啊。好，谢谢，钓这么多鲈鱼，好，谢谢。下次跟我一起去钓鱼啊。好。走了，老板。好，谢谢，再见。好。拜拜。